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首先，準備好拆解工具，包括螺絲刀、撬棒和靜電防護手套。關掉電腦，並拔掉所有連接的電源線和外部設備，以確保安全。接下來，翻轉 Calle 18，找到底部的螺絲位置，使用螺絲刀拆除所有螺絲。記得將螺絲放在一個安全的地方，以免遺失。拆下底蓋後，我們可以清楚看到內部結構。小心地找到 BIOS 芯片，通常位於主板的特定位置。使用撬棒輕輕撬起 BIOS 芯片，注意不要損壞周圍的元件。如果你不確定位置，可以參考官方維修手冊或者尋求我們的免費診斷服務。提取 BIOS 後，建議將其備份，以防未來需要恢復。如果你需要進一步的幫助，我們提供上門取件和送件服務，讓你更輕鬆地處理電腦問題。完成 BIOS 提取後，將底蓋重新裝回，確保所有螺絲都固定好。開啟電腦，檢查系統是否正常啟動。如果你發現任何問題，記得我們提供維修前報價服務，讓你掌握維修費用。總結來說，這個過程雖然有點挑戰，但只要仔細操作，就能成功提取 BIOS。希望這段教學對你有幫助，讓你更了解自己的 Calle 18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